观众朋友食饱未？大家好，今日真欢喜，能够一摆伫宾馆见面哦。我们今天邀请到泰国即阵个走来泰国啊，走转来泰国，走来走去吼，因为即阵澳洲伤寒，所以爱来转来泰国温暖一下，也很开心哈。今天我们邀请到怀恩堂何师母，师母好，平安平安，很年轻的师母，对，开心哈，很年轻，但是他们的生命是非常的精彩哟。然后有10几年在泰国，对吗？10几年在，而且听说是结婚前从来没有来过，哎。真是太勇敢了！等一下，大家可以问一下，为什么可以这么勇敢，为爱走天涯？为爱走天涯，对，然后就跑到这个感觉不晓得，以前师母以前是在哪个国家？我是在马来西亚槟城，对，在那里出生长大，对，是的。然后就是从马来西亚跑到泰国，这个历程，对，其实来泰国之前有在其他不同的国家就是留学，然后工作，然后后来就神又把我带回槟城啊，就为了要嫁给牧师。哇，真是太神奇了，浪漫的故事，所以一定要听到最后。对，然后为什么说战士？因为他们一家从阿公对吧开始就是福音的战士。那我们等一下可以仔细来听师母她分享，怎么跟种子又有关系了哈。是，好，那时间交给师母。好，真的很谢谢 Esther， 就是给我有机会来去分享我们家庭的故事。那刚才也有说到，就是还没上线前，我也有说这是第一次我这么完整的把从我的阿公到就外公外婆到我爸爸妈妈，然后我自己侍奉的这一个经历跟大家分享，所以自己做这个 PowerPoint 的时候也觉得很感动，然后也很感谢神可以机会这样子的来分享。为什么会讲说是一颗种子的故事？那我觉得是这样的一颗种子，特别是宣教的种子被种在我们家，然后从我的外公，其实是从我外公的养父或父亲开始。然后一直这样，这个种子就不断的被传承下来，然后一直到我们。那我觉得这样的一颗种子的故事，希望也能够今天晚上可以鼓励许许多多的现在正在服侍的弟兄姐妹，还有传道人牧者们，其实特别希望能够成为PK 还有 MK。对，刚才我在想说什么是 PK， 什么是 MK， 师母解释一下。对，其实 PK 就是 Pastor Kids， 就是英文是 Pastor Kids，就是牧师或者传道人的小孩。然后 MK 就是 Missionary Kids， 就是宣教士的小孩。那我们家我们又是 PK 又是 MK， 对，因为我爸爸是牧师。然后我妈妈是宣教士，对，所以我们又是 PK 又是 MK 的一个家庭。对，不是要跟谁 PK 哦，是一个是的，也不是泰国的 MK 餐厅哦，也不是那个吃饭的 MK， 吃饭的 MK。OK， 很好，对，很不容易耶，就是那么好几代，能够继续传承哈，真的很是的。对，其实也有人说，就是我们我或者我跟我等一下就会看到我弟弟跟妹妹，我们都愿意走上全职或者服侍的这一条道路。说真的很不容易，所以等一下就可以看到我的外公外婆，甚至我爸爸妈妈给了我们信仰跟的服侍的榜样，其实非常大的一个影响。那我就先来说我的外公外婆。听说对，其实这就是我们家的故事。那就是你看到有一点粉红的那一个，其实就是我的外公还有我的外婆。
对，然后中间那2位呢，就是穿着毕业袍的，就是我爸爸妈妈。那我还特意去确认了，他们是在1970年神学院毕业的。1970年还没出生，对，是，还没出生，肯定还没出生。对，那最后一张就是我们现在全家去年刚刚拍的。对，哇，好大的家族，是很感恩呀。嗯那我就是其实那个时候我的外公，他大概民国，我讲民国应该可以哦。可以，对，民国就是大概是1936年，对吗？1936，是，对，大概1936年，我的外公张志仁牧师，他就立志献身，然后为主工作。之后他就有做了就是总干事，青年总会的总干事。那一直到大概1955年，他就进入浸会神学院去就是接受装备，然后之后又在台湾先就是牧会了一阵子。那一直到大概民国56，就是1967年，对吗？对，1967年他就被台湾浸信会联会就差派他到马来西亚宣教。那个时候他就先后有到了不同的教会。对，那就是有到如果熟悉马来西亚的听众朋友就会知道，在北部有双溪大年，然后亚罗斯达教会，但是这2个照片都找不到了，所以已经好久了。对，那后来就对，然后后来最后就到了马六甲。对，大概是1972年到74年左右。对，那后来就因为一些就是这个因为一些签证的缘故，那他们就后来就全部都回到了台湾。但是其实那个时候我妈妈跟我外公一起来的时候，他们是全家都过来。那个时候我妈妈20岁。对，然后他就跟着外公还有我的舅舅，我的阿姨其实那个时候还没有出生，我的阿姨是在马来西亚出生的。然后我妈妈就那个时候就跟全家就一起过来了，还有他们一直到了马六甲，这个就是我外公站在马六甲那个浸信会福音所上面。对，还有那其实另外一张就是都是男的站在那边，其实就是我爸爸还有我的舅舅他们。对，对，所以那个时候我的外公他就跟我的外婆，然后全家就来到了最后来到了马六甲，在那边牧养教会。对，那其实我的外公他有2个名言。对，这其实也是我就是看到他的生平的时候，我才知道原来他就是一个战士。因为他前半生还没有来台湾之前，他是一个保卫国家的勇敢战士。那后半生他说他自己是一位传福音的战士，传福音的小对，他是小兵。对，那对他来说，就是我们这一生都要尽心竭力的完成神托付给我们的使命，我们要坚守岗位，坚守我们的岗位，然后要永远为真理和为基督打那公义、正义、美好的仗，就一直要战斗直到永远。所以我的外公我的外公跟外婆，其实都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神明。不断的传福音哈。其实我是不会讲闽南语啊，我知道这是一个闽南语的频道。我要紧，我要讲。外公听讲外公都是讲台语的对吧？讲闽南语的。外公讲到都是用闽南语。对，闽南语讲到的。对，那但是这一点这个种子就没有种在我这边了。
还没发芽啦齁，还没发芽。期待有一天发芽。下次何师母跟我们用台语讲，用台语哦，那我就可能要去问我妈妈要怎么讲的那些字。不要紧，不要紧，我们都是国台混杂的。那就好，那就好，因为这个种子没有到我这里。对，那但是其实就因为这样子哈，我相信我外公的生命也影响到了我妈妈。是，听说他在敦定船上，对，妈妈是吗？对对，那个时候我妈妈20岁，他们在船上，那时候从台湾就是坐船来到马来西亚，我如果没有记错，是至少要1个月就是的时间，所以在船上的时候，我外公就跟我妈妈就是挑战我妈妈，好要全职的来服侍，那就不断的就是在跟他鼓励他哈。就是到了马来西亚之后要献身，然后服侍主，然后很奇妙的，就是没想到我妈妈一上岸的时候，那个移民厅的官员竟然就在妈妈的那个签证上面直接盖上宣教士的印章。哇！直接给他认证，不用考虑，不用考虑了就是了。所以那个时候我妈妈也甘心乐意的，然后就走上这条服侍的道路。那就在那一年，她也很顺利的申请的进入到了马来西亚浸信会神学院，就在槟城深造4年。那个时候就一个小插曲啊，这个也是我就是今年刚听到的一个小插曲，就是其实那一年我妈妈1970年毕业嘛，所以她其实那一年呢，只有那一届就只有我爸爸跟我妈妈，就只有2个学生，所以当他们行那个毕业典礼的时候，就好像婚礼一样，大家看一下有没有像结婚照。然后对，然后更搞笑的一点就是那个院长他就站在中间，然后左手右手各拉一位这样子，就好像要证婚，对，证婚的那个感觉。对，那也如那所言哦，如那所言，情定神学院哈。对对，之后他们就结婚了。对，下次请爸爸妈妈来讲一下他们的故事。那可能我妈妈可以讲闽南话，可以讲台语。对哦，会当讲台语，安尼好，安尼好。妈妈也讲台语。对，所以那个时候就是我爸爸妈妈他们毕业了之后，还是在神学院就是教书继续的教书。那后来其实我爸爸他还有到那个华神去念书，对，还有到华神去念书。那后来就一直到了大概我爸妈他们在神学院教书大概17年之后，就出来全职就在教会里面服侍，所以这个是他们就是从神学院出来之后开始牧养的一个华语部，就在这一间浸信会槟城湖花园浸信会的华语部。对，你看我妈那时候多年轻，然后那旁边那个拿着麦克风的就是我，那才10几岁。对，很小，对对，其实从小我爸爸妈妈就是不论去到哪一个地方服侍，他们都是带着我们的孩子一起走的，一直到我们大一点了，我们不想要跟他一起走，对，那我们就在一个固定的教会。那后来爸爸妈妈他们全职就是出来到教会全职牧养的时候呢，我们就跟他们一起来服侍，所以有3间教会是我后来就是比较多参与服侍的，这是第一间槟城湖花园浸信会，对，然后呢也有另外就是接下来就是宝石浸信会，可能有一些我的就在这个教会的弟兄姐妹，他们看到这些照片，可能也会觉得哇，真的好久好久，大概20年以上了，对，不容易，还留着，对，而且宣教士的比如说很少，应该说有时候牧者都不太会带小孩一起服侍哦，就是大部分是自己去，很少就带着，对，但是爸爸妈妈就是榜样，
嗯对，爸爸妈妈基本上就是去哪里服侍都会带着我们，从小的时候开始。哼，对对，我记嗯得那个时候我爸爸还为了带我们出去服侍哦，在他的车的后面就是放上一个板，就是那哦，种后座那边放上板，让我跟我弟能够嗯，睡在那个板上面，让我们就是长哇，途跋涉的时候就比较那个嗯，舒服一是是，差一点后面要拖一个房子了，对吗？跟着走，差不多哇，差不很棒多，的父母哈，非常对，用心哈，在传承上面，对信仰的是。传承，嗯，是呀，所以就除了宝石浸信会，然后就是心灵港，现在就叫心灵港湾浸信会。一开始的时候是叫新港浸信会。那会看到其实有一个熟悉的脸孔，那就是何牧师。哦，从这边就已经那个对，那种个时候就是下种子，是，对，那时候嗯何牧师他就是最后一年在就是见习实习的时候，就是在那里就是服侍。对，那个故事嗯，等一下结婚的那个部分就比较精彩一点。对，赶快，Yeah, 对。然后 yeah, 所以后来OK，三个孩子哦，听说你对。们兄弟姐妹啊，嗯对对，所以我们3个孩子也是因为其实不只是我父母，还有我外公外婆的信仰跟侍奉的榜样。那其实我外公外婆一直到他们离开回天家之前的最后一刻，都是在唱诗，然后读嗯，圣经。就我外婆到最后，她其实什么都不记得，但是诗歌跟圣经一定不会忘记。哇，很美，对。很对，棒，所以我们3个孩子也就一样，就是这样的跟随我们的父母，然后回应神的呼召。所以就是我第一个就是我是最大的，对，我是，然嗯后我中间的是我弟弟，对，国信，嗯，对，不他现行，在是在新加坡神学院是圣是乐系的主任，对。哦，对，然嗯，后其实第三章就是我妹妹，然后其实在左右要送两边其实就是我爸爸妈妈。啊，哦，他们对一直都在哦，不管哪个重要场合一定会出现，哇，对，其实这个不容易，是我妹妹上个，其实应该就是昨天刚刚就是嗯。上任全职在教会哦，服恭喜侍。恭喜！是，对对，然后就很棒。是我觉得有爸爸妈妈在旁边这样祝福，真的是很美很嗯，是的，很不容是。易。嗯，讲哦，所是以这样后来那子的话个就对讲到了。对，何牧师是怎么样把你拐到泰国的？这个大家比较关心。是怎么把我拐到泰国？对对对，这个比较精彩一点。对，其对，实我是2006年，好，我是从日嗯，本回到槟城工作，然后是，也开始在教会侍奉。那2006年之前，其实我就到了澳洲，到了印尼，到了日本工作，也留学嗯，这样子。是，那也算是就是有一点像，就是因为做了 PK 跟 MK，活在金鱼缸嗯，里面太久，是，就是觉得说我想要呼吸新鲜的空气，我想要就哦，是逃离是，这个地方，然后去一个嗯没有人认识我的地方。那我可以不需嗯要弹琴，不需要做主日学老师，也就是嗯，里面有很多的是压力，休对，就息一下，是想要逃对，离。对，但后嗯来神又再一次把我从日本，就是告诉我说：“孩嗯子，你是时候要回家了。”嗯，是，那就是那时候就说你是时候要回家。其实那个时候神透过就是一首流行歌曲，因为那个哦，时候心里面会有嗯很多的，就是嗯，不安，也很多的，就是对，觉得有很多抵抗。我不想是，要去做全职，我也不想要叫嫁给传道人。那个时候我也说我不想嫁给传道人。对，好不容易逃出来，怎么可以再回去？哎，但是那个时候神却透过一首五月天的歌，就那一首嗯，叫突然好想你，你会在哪里？过得快乐或委屈？哦，哇，我现在讲师母就有一点，歌声真棒，嗯
对，那时候就好像神在问我说：“哎，你女儿，你是时候要回来了，你快乐吗？你委屈吗？”这样子。是，那时候2006年，我就决定好，我要从日本回到槟城。对，那后来就在槟城工作，也开始在教会侍奉。那其实心里面一直知道，我的呼召很清楚，就是做一个代职的侍奉。对，因为那个时候抗拒要嫁给传道人，但没有想到，其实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然后神的道路也高过我们的道路。神知道，最适合我们的是怎么样的一位的另一半。我2008年就跟牧师11月1号呀，就跟牧师结婚，然后回到曼谷。听说这个牧师为了要娶到你，也花了很多功夫呢，哈，是吗？因为年纪差比较多。对，我跟牧师年纪差11岁。对，然后就很多人就会觉得说，哎呀，你真的要嫁给他吗？然后或者甚至是那个时候，他其实是在我爸爸的教会，那个时候是在爸爸所牧养的一个教会，他做见习生。那其实那一天，对，就是当我们决定就是在一起谈恋爱的时候，他就说不行，我一定要让就是我爸爸张牧师知道说我们正要谈恋爱这样，所以那个时候他就有一次跟我爸爸就是那个探访，他开车，我爸爸坐旁边，对，然后就开车，然后我爸爸要下车之前，他就跟我爸爸说，我要跟你的女儿做比朋友更好的朋友，这样子，很含蓄的朋友，对，其实我爸那个时候应该也有一些头绪啦，对，但是那个我妈妈已经知道了，对，那后来我爸爸就赠送他4个字，那个就是用广东话赠送他4个字。对，你可以用广东话讲，我们很多人会哦。其实我也不太记得，但是那个感觉就是你自己就是自己要。好自为之那种感觉，对，所以那下车之后呢，那天晚上我就被召回家，对，就回到家之后，我爸爸就其实跟我紧急会议，对，紧急其实也不是紧急会议，我觉得是我爸给我上课，对，他就跟我上了，我们其实我们是坐下来谈大概3个小时。对，3个小时。对，那时候我知道我妈妈一直在房间里面祷告。对，3个小时，就是基本上我爸爸就跟我就是聊，从婚姻，就我们岁数差很多，然后又是跨国的婚姻，然后又准备我要怎么去做一个师母，要怎么样到一个地方去做宣教，然后是牧养教会的理念啊。基本上那3个小时，我觉得我好像就是上了人家1年或2年的神学课程的缩短。太厉害，很幸福。别人要花很多钱，你3小时就上来，免费。对，但是那3小时里面我完全就是没有幸福感，因为也很害怕，然后也就是整个心情是很复杂，就又哭又笑，又就是严肃这样。不过那3小时确实就是给我一个很大的一个震撼教育，肯定说就是对，就基本上是震撼教育，但是也很现在回头想的时候，就会很感谢我父亲，就是那3个小时这样子跟我分享。对，那后来其实有一段经文在那个时候，其实那天早上其实我很紧张，但是那天早上的灵修他就讲到了箴言第10章22节，他说耶和华所赐的福使人富足，并不加上忧愁。所以那时候我就知道神要将这一位丈夫赐给我是一个福，那我不要忧虑。对，但是就挑战一定是还有，但是神是与我们同在，所以就这样就很坚定，然后也不害怕，就知道说这是神要赐给我的另一半。对，虽然说他是传道人，但是如果这是神赐给我的，我就信服。
对对，打然后破了自己说不要嫁传道人的那个对，所以我后来其实有就是跟一些青年人分享，我说你为你的婚姻祷告的时候，你不要乱说不要，千万不要说我绝对不要怎样，是吗？对，然后神的意思有时候真的是高过我们的意念，对。那但是其实要嫁过来之前呢，我们教会就是刚才你看到3个教会有很多都是看着我长大的长辈啊，跟我的同辈啊。那当他们知道就是我要嫁过来泰国，然后其实我没有来过，我来的时候其实已经是准备要结婚了。所以对对，所以其实就是很大家都很担心啊，你要去泰国啊，你没有来过。对对，没有来过，然后你要嫁给一个比你大11岁，你也不知道他的背景是就是怎么样的，那所以他都很担心，语言也不通，对吗？对，那时候泰文都不会讲，连萨瓦迪卡都不会哦，那个时候是连萨瓦迪卡我都不会。对泰国的印象，那时候对泰国的印象怎么样？就大家对泰国的印象都不好，对，就是会有一些什么拐带啊，什么这样子的事情啊，是的，所以其实那个时候大家都很担心，对，我就向神祷告，我说主啊，就是我没有办法一个一个去安慰这么多人，我没有办法一个一个去安慰，那你可以怎么样帮助我，可以让这所有的弟兄姐妹，所有关心我的长辈，还有我的同辈，还有我的亲戚朋友们，让他们知道说这一段婚姻是神所赐的。所以那一天晚上，就是在我们教会就有一个祷告会，那天是一个特别的祷告会，就邀请外来的讲员来到。那一天晚上是我领诗啊，我就带领诗。好了，我下来之后，我就站在那一个控音的旁边。那一位牧师他就是上台之后，他就说我今天要为3个人祷告，我还很清楚3个人祷告。那第一位我就是要为着站在控音旁边那位穿黄色衣服的姐妹祷告。哇，其实那时候我已经整个人都已经模糊懵了。对，那他祷告3个，这是后来我再去确认，再问清楚了。这是我知道他为我祷告的3件事情。他就说，神要把你带到一个很远的地方，你会在那里常住，因为神有特别的计划和差遣。那他也特别讲明，不是去读书，不是去工作，旅游，你是要在那里常住。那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已经懵了，就是神就是用这么特别的方式来，不只是对我说不要惧怕，是对有没有全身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对，那一天就是基本上是鸡皮疙瘩都出来，因为真的神听了我的祷告，用1个晚上的时间，就是短短的2个小时，一个祷告就安慰了所有的人，太神奇了。对，因为还有对，因为还有一些弟兄姐妹，他们还会担心说，我是不是会嫁到就是没有水、没有电啊，或者什么样的地方？有可能哦。对，所以那个时候就神透过这样的一个祷告，安慰了我，也安慰我的家人。而且那一天晚上，我爸爸妈妈他们是坐在观众席，就是坐在会众席，知道说神，而且很清楚的说明神已经为我预备了属灵的家和属灵的同伴，所以要我不要惧怕，放心的去。那其实更妙的一件事情是在结束之后，他们的同工我们就准备要回家。那其中一个同工他说：“哎，请问你是不是站在台上领诗的那一位？刚才我说对啊，就是刚才的牧师也有为我祷告。其实那个时候我爸爸站在旁边，我的父母都站在旁边。那这一位我忘记是姐妹还是弟兄，他就说你站在台上就是领诗的时候，我好像看到你一个画面，就是你穿着金光闪闪的那个就是传统服装，对，然后那个帽子是尖尖的，
然后你的手是弯弯的，对，啊，在那边跳舞的那种感觉。哇，那就是个时候我就人就泰国的人的服装，对，哇，所以我那时候整个人就惊呆了。然后我爸爸就在旁边，他就说：“对啊，对啊，这就是我女儿，她要嫁去泰国。”哇，所以我觉得那太神奇，时候的安慰是很真实的，是，对而且对，是非常非常真实。很具体耶，对，具象，太神奇了。这我对还听过就具象的一个印证哈。我们说对对对结婚要有印证，对，然后觉得哇，真的是很棒，就像给5000人吃饱那种感觉，一下子，对很谢神。对好，所以就来到泰国之后就对对投入服饰，听对说不止对在怀恩堂呢哈，这个是对，怀恩堂不止在的对，这就是现在的怀恩堂新哦，就是新在那个 Terminal 21附近，对吗？对旁嗯，边。对，所以如果大家哈大概有去遐泰国省，有到泰国旅游哈，一定会去 Terminal 21，记得去找师母聊一聊，去他们教会，真的很漂亮哎，这个会堂。对对，也是很奇妙的一个经历。我们就打个小广告，我们礼哦，拜天，好的，对，我们礼拜天早上，如果是第一个礼拜是10点钟聚会，对，那如果是第2是，到第5个礼拜是10点半，就是分开中文嗯，跟泰文，对，哦第一个礼拜哦是联合，对，哦，其他都是有中泰分开的。对对对，那也都是有中文翻译。如果讲泰文，有中文翻译。有，如果是联合就一定会有翻译，对，好的，好的。如然后果对对，第一个礼拜，这个礼拜已经第一个礼过了，拜过了，所以接下来这个礼拜可以睡到10点再去10点半到就好了。对，10点半聚会。对对对，10点半聚会哦，很好很好，欢迎大 Yeah，家去哈。好是的，，yeah，对，所那以其实在怀恩堂，你看那个是我刚刚第1年还是第2年到怀恩堂的时候，哇，对对，然后嗯，右边那一张我就不太记得是什么时候，但是应是，该也至少10年，就是我去了嗯10年之后，我在想，对，因为这是已经新盖好的，所以应该至少是六年前吧。是，对，师 Yeah，母越来越漂亮哎。谢谢。从这个照片看来，真的服侍神就是越来越有荣光，有上帝的恩典哈，荣光在当中。所以呢，还没有讲完哦，下个礼拜还有还会继续哈，就是特别讲到师母在那边做的一个种子事工，那这个事工有做很多很多特别的事情，所以呢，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呢，我们呢就是在这边跟师母说谢谢，然后我们下周呢，对，师母还有一个结语呢，对吗？对对，好，师母的结语就是这些我们可以下个礼拜再更多告诉大家。对，这些照片我们可以下个礼拜哇，很多。对，那这个结语要跟大家说吗？对对，我觉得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个在我整个服侍的过程当中，一直都觉得我自己好像就是不适任，就是感觉自己都完全不会预备好。但是有一次有一个老师就跟我说，他用英文跟我说 ，God does not call the equipped, but He equips the call，就是神不会呼召适任的人。他会让被呼召的人适任，就是很多时候我们都觉得我们自己好像很厉害了，但是有时候神却没有使用我们，因为我们的心还不够谦卑。对，但是当我们被神拣选、被神呼召来用的时候，不用担心，神一定会加添给我们力量，还有各方面的智慧跟能力。所以，顺服跟谦卑是回应呼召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对，通常上帝都喜欢用那个自己觉得都不会的人，对不对？这样教起来最快，从零开始。就像你来泰国什么都不会，然后可是你很愿意来到这里的时候，哇，上帝有很多的祝福在里面哈。应该师母的故事应该是可以讲100集都没
讲不完。但是我们真的是时间的关系我们非常希望我们下一次观众朋友可以继续继续过来看咱的节目继续来跟师母聊天这个林老师也来了林老师今天在线下跟大家来一起听期待后礼拜的分享，后礼拜会讲一点台语传承外公的志向这样。那今天的观众朋友请你记得给自己点赞，然后也分享出去就是给你的朋友可以听听，让他们可以在很多的时候，有可能我们觉得自己好像遇到很多挑战或是不知道怎么抉择的时候，对吗？我们就是相信说有一个上帝他一定会在我们的身边，然后他一直期待我们可以走他这个为我们预备好这最完美的路可能我们都还不知道前面是什么但是他都知道也看见，而且不免烦恼对吧？他帮你安慰你担心的人对，因为不免烦恼就是他要你做的事情都不用担心，包括金钱对吗就是很多的我们都不需要去替他考虑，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勇敢的做战士。是对，好棒！今天真的很精彩很感谢师母愿意来跟我们分享。那我们后礼拜一台湾8点10分，泰国7点10分，澳洲下晡1点10分，各做回来讲故事，晚上对就和每一个人新年快乐！今天是我们的第一个礼拜第一个对，新年快乐，平安，多谢谢谢师母，谢谢，萨瓦迪卡。好，萨瓦迪卡。